名字吼，就是小姐是我的粉丝呢。你是吴山集团吴小姐对吧？那唔多谢你甲我救。这只是小怪代志尔，其实你根本就唔免专工走这撮啊。我头一届拄着形象的查甫人，想要主动出击，我头着铁棒。我今麦我是不是无机会啊？今日陈女士，敢丢人对峙，甲所有大众讲我是人所说，我真正想袂搞五百个，互这款正常的代志发生。 你甲我以前的消息吧，就是无希望我甲信贤两个人好过。你若真正刚好信贤真贵，我甲你无一滴一滴的好过。单亲爱甲子孙做伙，啊，迄个囡仔是啥？无咱甲我遮联络方式，等我无用煞，接接接。我手机啊有商业机密啦，袂当互你看到。我知影你有你的疼，甚至你是比单亲搁较痛苦的。对我来讲，单亲比啥物代志拢较重要。即无啊。 我来先收着好了。这就是我会讲的，我的旋转木马。虽然这毋是我看过上豪华的旋转木马，啊，不过等到华子兄真温馨、真温暖的感觉。因为我今日的场景啊，不管是精神状况还是身份地位，拢无法度帮助你摕到规个武山集团。就算讲无门当户对，我嘛一定会甲武山集团这块招牌打起来。啊，不过我无想要甲国共款，甲一个无佮意的人共存无共心。我讲袂袂就是袂个。 这种介诈骗是谁感觉？我是无可能放弃正义的。吴先生。